我们等一下答题在游戏里面哦，在这个休闲区，然后我要开始比手画脚了，各位朋友们，我们先来一题，我们现在也简单的比手画脚猜动物，猜动物，请问一下暖身体这个是什么？请在休闲区作答，这个动物是什么？错错错，答答答，错错错，错错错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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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是不是错。接下来这一题很有难度。OK， 第二题。第二题，这个请发挥一点想象力。发挥一点想象力，想象力。好，提示，这是叶子。不是叶子，叶子，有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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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锦鹿，麻烦一点想象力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第二题很简单，超级爆炸简单。第三题超简单。我看第三题，第三不是错，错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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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有有有有，无尾那是无尾熊，好不好？第三题超简单吧，这个才有趣。感谢大家的这个今天参与我们这个超级比一比之比手画脚。来，我跟你们讲，接下来最后这一题，我跟泡面示范一个。好，来，太难了吧？这是水果，水果。榴莲，不是。梅子，也是你要发一下那个。柠檬，苹果，对，好，苹果 ，OK， 好了 ，OK， 大家 OK 了吗？现在开始，哦，这超简单，超简单，哦，好啦，结束了，你们觉得好玩吗？好玩吗？可以继续，来哦，荔枝，错，再次，荔枝，再讲一次也不会变成正确的。什么？不知道。释迦。哼哼。哪有？对啊。我跟你讲，大家一定会全部开始在电脑上。感谢大家今天参与我们的这个抽奖活动。我相信大家玩得很快乐，因为我们自己也玩得很快乐。我这个风我自己相当的满意。他们放弃治疗了。奇怪。雷啪，大家就会有点小小的那个。这个图的心得就是前期要大爆炸，这个地方就是这边。